给兄弟们看几个精品网啊！这个是绞丝线啊，上边两指葱，下边两指锦，吊兜高度5米4，55个兜，用的是进口博菲特的线啊，人工杂坠子，编织底缸，一反劲一正劲啊，不串兜不挂网，好用好撒，一开到底。55个兜，全网的重量啊，8.5到8.8斤左右。这第一条，第二条啊。上边是3指锦，下边是2指锦啊，吊兜高度是6米1，达到6.2啊。日本进口博菲特线，上边是0.26线号，下边0.28线号，55个兜，全网的重量啊，得要8.5到8.8。还有进口博菲特线，上边是0.26号线，下边0.28号线，60个兜，打开直径呢，这个得要达到8米到9米。哎，专门抓海鱼、梭鱼、鲈鱼专用网、鲫鱼专用网啊，这三条。然后还有这一条，这一条是5指啊，5指，吊兜高度5米8到6米，全网的重量啊是达到了8.8斤左右，不，全网重量是10斤这一条啊。哎，上面用的是0.40，中间是0.45，下边是0.50号线啊，哎，专门打大鱼的。专门打那个花鲢、鲤鱼、白鲢、剔头之类的网啊，用的是人工杂坠子，不串兜不挂网，好用好撒，一开到底啊。这一条啊，50个兜，还有这一条是野井八边，上边是5号线，下边是6号线，兜身是60，船网的高度啊达到6米1啊，不胀板啊，放心使用，不胀板啊，5指的，哎，用的是野井八边新二代大力马线啊。兜身是60，全网的重量是13.2斤，啊，用了8公分的那个精品压缩冲坠，哎呀，压缩铅坠啊，看一下啊，专门打大货的，喜欢的啊，可以联系一下主播，我也拿一条啊，都有现货，哎，今天刚做起来的都是啊。去吹去吹，我去吹，我去吹。得了，下来我也不敢接上了。好了，哎呀，看到了，鱼群又撒了一个鱼群。哎呀，看都撒多少啊？如果鱼多的话，给个双击加关注哈，咱全程直录像，咱不间断啊。来看看啊，照年是一个疙瘩，那么年还有一个。下来我也不敢接上了，这一网应该也得有几斤吧？照年是2片，知道吧？照年一片，刚才那玩意鱼一片，那玩意一片小，照年一片看着大点，都是红萝卜。没有，它是残条，那觉得公了，应该是一群残条。激动的心，颤动的手啊！看看这网又没有啊？看网窗，觉得有啊？哎呦，哇啊！哎呀，满了啊！哎呦，你看看满了！哎呀，白河沙，你白河沙就在网苗啊！你还在网苗？你白河沙啊？在网苗好啊？中网啊？你白河的？你不会拉个叫咱大了？你白河沙？那对，也在网苗了，在网苗啊？你白河沙？你河沙啥？看下边有不？哎呀，净残条！我也能跟他说，也白河沙，他学习河沙，拉不动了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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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满了！哎呦，满了！哎呦，又逮了个鱼疙瘩，10来斤，又是10来斤，他呀，哎呦，你看，老天们，看，哎呀，哎呦，好着呢，好嘞，看怎么样？哈哈，双击加关注啊，关注哈，点一下关注哈，咱会经常户外直播给大家看，看这网带劲不？带劲，哎呀，带劲！